亚当这么牛，那他能上天吗？还真能。为了体验一战的战斗机激烈程度，亚当来到了好基友彼得的飞机场，这里收藏着各种一战战斗机，并且他还是了不起的奥斯卡获奖导演。大方的彼得将今日飞机的使用权交在了亚当手里，但是为了安全起见，亚当准备特制一套激光枪战系统，尽可能还原真实的枪林弹雨的场面。他准备在激光枪中加入了真实的机枪火焰和烟雾特效，以显示飞机被击中。首要任务就是要近距离研究一下参与空中对决的飞机，首先从他准备搭乘的英军R-18战斗机开始。而今天他的对手机型就是大名鼎鼎的红蓝绝开的机型，他曾驾驶这架战斗机创造了一个人击落80架敌军的神话。这架战机就是德制福克 DOCTO-21 战斗机。要问为什么亚当选择R-18，是因为他有一个枪手乘坐的位置，而 DOCTO-21 是单人机，更小巧，在驾驶上更灵活。而反观R-18会更加平稳，它的机翼比福克战机长了足足 5.2 米。除此之外， R-18 后座还有把重机枪。信心满满的亚当决定先来一场实战演练。另一边的飞行员贝文驾驶福克战斗机作为亚当的目标，真正飞上天后，亚当才知道枪手的不容易，飞机每一次轻微的晃动都差点将亚当甩飞出去，再加上敌机灵活的走位，很难瞄准目标，不小心还可能伤害到自己的机翼。经过实战演习和了解后的亚当开始着手制造激光枪战系统。为了打造完美的枪战系统，他请来电子天才柴克的帮忙，计划使用一个激光发射器和一个接收器，当接收器感应到发射的激光后，系统就会显示飞机被击中了。亚当将发射器绑在一战时期的军用公交车上，将感应器放在另一辆车上进行检验，在45米距离打中感应器，红旗就会弹起，试验成功。随后亚当将飞机分为击中区和致命区，致命区是飞机引擎、燃料槽、飞行员、机枪手等部位，其余都是击中区。柴克也特制好了29个激光感应器，他们小心翼翼地安装好感应器，随后又请来军械师哈密带来了反冲击动枪，可以最大程度模拟真实的枪声，枪口也会冒出火花。为了击中飞机后呈现出的烟雾效果，他们决定用烟雾弹代替，当引擎或油箱中弹会亮起红色信号灯，飞行员按下按钮就会有烟雾效果，操作人员受伤将使用柴克制作的自动释放红色纸袋的装置。飞行员发现自己受伤，按下按钮即可释放红色纸袋。所有准备就绪，贝克检验所有装备是否合格，经过测试，烟雾弹和纸袋效果不好，经过修改都达到了预想的效果。为了达到最真实的一战效果，他们换上了一战时期的服装。一场紧张刺激的空战即将上演，福克战机凭借灵活的优势飞到 R-18 机翼后方，但是还是被亚当提前预判了一波，打中了一枪，福克战机立马展开反击，击中了亚当战机的机翼和机身，连续扳回三分。接着贝文通过自己灵活走位让亚当根本找不到，随后在9点钟方向发现了他，福克战机对着亚当来了致命一击，亚当凉了，不过好在亚当也打中了敌机的引擎，这波属于是同归于尽了，最终也没有分出胜负。意犹未尽的三人决定再来一次，适应机枪操作的亚当大获全胜，打中了福克战机的引擎和飞行员，不过倒霉的亚当也击中了自己战机的机翼。紧张刺激的空战结束，我是但丁，我们下期见。